在室内烧啊，有不少人问在室内烧有没有烟，有没有灰。现在就是在室内的情况，你可以看一下。你看现在这个烟是那个钢板本身，现在这个烟是钢板本身产生的烟，也就是说你烧到炉子回去之后，在外面烧火，把油漆和钢板上的油给烧干了之后，拿到室内去用啊。不能说是收到货之后了，直接就在屋里用，不行啊。那你烧的时候满屋烟啊，而且那个高温气的油漆味还很大啊。这点你收到货的时候注意。正常情况下呢，这个炉子的正常情况，你如果是我这么烧的话，2米高的烟管就可以用。但是呢，我要求呢是3米，为什么要求3米呢？因为有的时候气压低的时候，它吸力不足，造成它燃烧的效果不太好。关于架设烟管的问题呢，我后期会专门出一批视频，我再出一批视频，就是怎么架设这个烟管。啊，有不少人这个炉子非常好，但是它烟管架设的，就烟管没架明白，造成这个炉子呢燃烧效果就差，啊。后期会说啊。